徐小姐本身是住在哪里？美国加州。美国加州。那这次回台湾的主要原因是因为，就是来看牙齿。我有去看一个牙周病专家，他就跟我讲说，小臼齿，他说要拔掉。牙药宝找三宝。大家好，我是三宝牙业务医师，保牙、保赢、保笑容，一起照顾你的口腔健康。今天我们很开心邀请到徐小姐来分享她的治疗的经验哈。徐小姐本身是住在哪里？美国加州。美国加州。那这次回台湾的主要原因是因为，就是来看牙齿。就是来看，然后顺便拜访一下自己的兄弟姐妹这样子哈。但是主要是为了治疗。所以在台湾还有房子吗？没有，所以特别是会来台湾治疗牙齿，然后顺便跟亲友联系一下，走动这样子。所以就为了，我记得是因为左边上面有一颗牙齿长牙包，那时候美国的医生是怎么说？我没有牙包的时候，我没有去看医生。哦，那之前呢？之前的话就是 COVID-19 之前哈，我有去看一个牙周病专家。因为我就已经看他1年多。哦。他就跟我讲说，那一颗犬齿不是犬齿，小臼齿，他说要拔掉。那时候我就想说，那时候什么都没有问题啊。他是觉得那个牙根那边的颜色比较暗沉，所以他就觉得，而且那个地方就像你说有补过牙嘛，是。然后他就觉得说，要拔掉了，怎么样？我就说那你给我一个 quote 嘛，那 quote 看看，我想算了，因为没有。还好嘛，没有其他的感觉，我就觉得在拖嘛，那就拖。那 COVID-19 中间，我有5年我都没有去看牙齿，因为一方面我又怕他又要给我压力，说叫我拔。对，事实上很多时候都是医生逼着病人在做啦。因为他可能看不过去，就觉得说这个应该要处理，为什么你都不处理？对，我就很担心，所以我就很怕，事实上不敢看，都是因为很怕被医生打。去了就有压力，我就没有去。然后后来就是因为长牙包了，那我想这下有问题，真的是有问题的。那我又不敢去找他，因为他一定叫我拔掉，因为这个都有症状，一定拔掉。没症状就是要拔了。对呀。对啊。然后事实上我在1年多前我就有看到我的影片，然后我就想说，要不要跑那么远？还要跑那么远，然后到底要多久都不知道哈，所以又有这个问题哈。那这次说逃不掉的啦，因为都长牙包了，对呀，迟早要面对。对，然后我就下定决心就冲回来这样，所以我就是时间上对我来讲是蛮赶的。对，就是蛮赶的，就是说，因为我临时牙包嘛，然后我在那边挣扎说什么时候该回去了，对，安排 schedule 安排什么的，对。然后每个认识我的朋友说，你真的很勇敢呢。他说你这医生你认识？我说不认识。他说人家介绍也不是。会不会被骗这样？真假的，然后人家说你这好勇敢，你怎么敢这样就冲出去？我说给医生一个机会，给我自己一个机会啊，碰碰看才知道啊。没渡过真正是不知道。真的不知道啊，所以我说我在美国也是看牙医，也是像那个牙医，也是呛死。也是朋友介绍了，但是我去看以后，他说要拔牙，我把我吓到。如果再去看到。对，连介绍都是这样。对啊，所以说基本上就是运气了。看运气，看缘分。是啊，看缘分。那谁吸烟？谁啦？这怎样有关系的？那你是多大去美国的？我是26岁。26岁就开始在那边待了读书，然后就留下来上班这样子。那退休了吗？71岁。我在这边工作。看不出来，特别是保持的还不错，对，保持的很好，很有活力这样，所以徐小姐来啊，我们评估我们当天就有测那个牙神经的活性对吗
判定是因为他之前补的蛀牙啊，造成细菌已经跑到神经管里面，那个牙包是因为神经造成的啦。神经这样？对对对，因为神经因为细菌进去之后里面烂掉的牙水烂掉，就像我们一个器官烂掉，我们就是把里面的神经把它清干净，实际上也没有打麻药，没有。事实上，抽神经没有不打麻药的，除非神经真的死掉，所以我们就很简单的把它让它用显微镜下把它神经清干净，那个牙包就会慢慢消失不见。所以我们还是最主要还是找对原因，因为你找的是牙周病的医生。那美国在那分工分得很细。你找牙周病的医生，他就跟你说牙周的问题，那不管你根管的问题，对吗？你是根管造成的，反正这不是他的范围，他就把它拔掉。对对，就像你找植牙的医生，不管是什么问题，都是拔掉植牙。刚好美国牙周病也会植牙，所以他就建议就是把它拔掉植牙。所以你找什么医生真的是很重要了。如果你找到的是根管的医生，他就跟你说你这个抽神经就好了。牙包就不见了。你找到的是牙周的医生，他不会处理，他就建议拔掉。有时候是这样的，他们也会说你这个根管，你如果像一般的 DDS 美国，对，他是不管根管治疗的，他就把你介绍到专科那边，然后你再回来做上面。对的框，对，就是他们分工分的很细，要么所以他美国那个医生也没有叫你去做根管，他没有，对他没有，他就照完以后他想一想，他说你这一颗拔掉，我说拔掉以后呢，然后植牙。对啊，他也没有介绍说要出去做什么。对他没有refer出去了。他没有refer出去。但我知道别的医生，像以前我太太跟日本牙医，他就会介绍出去。他就然后再回到他那边做上面的 restoration 这样子。对啊，如果有这样refer，是这样，医生也就不用那么辛苦，因为他也没诊断出来什么原因，他就叫你，对，他也只是这样比较把它拔掉。如果有找到原因，refer出去，这样子就可以不用跑这么远，对不对？回来这样一个经验蛮不错的。所以我们就当然这一颗真的也拖比较久啦，也有一些连带有一些牙周病的问题，我们就一并处理牙周病跟水雷射，还有显微根管就一并处理。针对之前的蛀牙的部分，我们当然蛀的部分比较靠近牙根呐，而不是表面的蛀牙，所以我们建议还是做个牙套把它保护起来，这样子效果是比较好一点零拔牙救援成功。我们怕牙根的时候，怕之后有可能会断掉的风险，所以把它后来最后就是做个牙套把它保护起来，所以整个疗程大概是这样。对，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经验，为了一颗不是。可是那个已经长牙包了。对啊，还是得处理的。好，所以找对原因去做处理，事实上都不是问题。那我们医生的责任就是当然是诊断啦，找原因。该根管的根管，该做牙周的做牙周，这样子才能对症下药才能获得比较好的结果所以根管治疗完后，实际上肿胀之前呢，我记得那时候一开始来的时候还有肿胀的感觉。有，就像我今天在按，我这样按到这个硬硬的消已经快没有感觉了。跟两边差不多。对，之前肿胀的比较严重，因为才治疗3-4个礼拜，而且已经拖1年了啦这个你说这个牙包是差不多半年多了。半年多了，所以我们治疗完后，它肿胀的感觉已经消很多了。现在完全没有感觉，连那个硬硬的都慢慢不见了。对啊，所以只要找到原因去做根管治疗，显微根管，事实上慢慢的发炎的问题都可以改善。这样我们也是彼此都很满意。谢谢。对啦，助理要帮我们安排时间对啊，所以要配合大家，不是我一个人功劳，是让助理到柜台到时间上都各方面都能配合，才能让远道而来的患者有一个
美好的 ending 这样。谢谢美好的 ending， 对。OK，谢谢阿姨的分享，谢谢，好，拜拜。牙药宝找三宝。